好，下面呢，我们来讲一个新的语法点，叫做缩合冠词。缩合冠词呢，在之前的第一单元当中，我们有涉及，就是在讲国家和城市名词前的介词的时候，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你应该会记得，我们来表示阴性国家在什么国家或者去往什么国家用的是介词 on。如果这个国家是阳性的话呢，我们用的是这样一个词，叫做 o。比如说，我去加拿大，叫做 je。v 去啊，I go 啊，去叫 v，je vais au Canada，我去加拿大。好，那大家会发现这个 au 呢，实际上是 je vais 中间有一个介词，加上 le Canada，加拿大这个国家的一个小小的缩合形式。那它到底是什么呢？它实际上是这样一个介词，叫做 je vais 啊。去往等于 I go to，我去。去到哪里呢？国家的前面多了一个 le，因为它是阳性的国家，叫我去的是 le Canada 这个地方，我去加拿大。那么在法语当中呢，大家会发现，如果一个介词 are 遇到了一个定冠词 le，它是不可以共存的哈。只要这两个词明明白白的摆在这里，就不可以一起出现。那所以呢，它就要缩合成叫做 a u 的形式，发音叫 o o。所以我去加拿大就只能说成 je vais au Canada，je vais au Canada，叫我去加拿大。好，我们再来看一个句子，大家看这儿叫做 il va au café，OK，il va 是。还是他去的意思，o 这个词呢再次摆出来了，你应该猜到了，café 就是咖啡馆，就是他去咖啡馆。那么咖啡馆，他去咖啡馆的前面应该是有一个 le，在法语当中呢，名词前必须有一个相应的修饰和限定的词。那 il va 应该是 au café，对不对？中间依然是介词 a 加 le 的一个缩合，叫 il va au café，他去咖啡馆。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介词 are，它相应的碰到我们所学过的 le、la、le、撇、le，也就是定冠词的时候，它会在某些情况下有相应的形式的变化。好，大家看啊，are 加 le 的时候就要缩合成 o，跟我们刚才说的他去加拿大叫做 il va au Canada，他去咖啡馆 il va au café。就是因为介词 are 加 le 变成了 o，那么 are 如果遇到 la 的话，需不需要变呢？不变，依然是 a la。变成 le 一撇的时候也不变，叫 a le 一撇。但是小心 are 遇到 le 的时候要变成 a u x，发音依然是 o。所以遇到了 le 和 le 的时候，are 要变成 o 和 o，发音完全相同。好，我们来看几个例句啊。OK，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几个练习。首先，大家看这句话叫做 "Je vais Japon"，叫我去日本。Japon 日本，它是 n 呢结尾的，不是 a 结尾的，所以它是一个阳性。既然是阳性，就是怎么样？le Japon，对不对？好，我去日本叫做 "Je vais au Japon"，因为是 a 加 le 的一个组合，变成 o，叫 "Je vais au Japon"。好，再看这一个，elle va bibliothèque，后面这个词叫做 bibliothèque。biblio 是跟书有关系的，deck 呢就是一个地方一个地点，所以是图书馆。因为 bibliothèque 你在字典里面查，它是一个阴性的形式，所以你要说 la bibliothèque。那去图书馆就要说 go to，对不对？go to 就是 aller 啊，就是 a。la bibliothèque，阿拉在一起要不要缩合呢？不要缩合，对不对？阴性的是不缩合的，依然还是阿拉 bibliothèque。好，再看一个，叫 il travaille，这儿有一个 hôtel，travaille 表示在哪里工作，travaille，OK，他在旅店里工作，旅店叫做 hôtel，hôtel。它是一个元音开头，同时 ash 前没有星号，表示是一个哑音 ash，可以连读，可以省音。
好，那我们说，既然它是个元音开头，你就要写成叫做 l'hôtel， 对不对？按了一撇的形式，那个旅馆，他在旅馆里工作。那么在什么地方？我们用的是介词啊。那么在此啊了一撇，要不要缩合呢？当然不需要了。所以我们叫做 il travaille à l'hôtel， il travaille à l'hôtel。好，下面一个叫做他住在美国。好。大家会发现在此呢，我先教大家来读美国这个词应该怎么读啊，有小标号的读作 A， 达 S 连读应该读 Z， 对不对？所以叫做 A， 达 Z， 你 A， 达 Z， 你 A， 达 Z， 你好，他住叫做 E， 拉 bit， A， 达 Z， 你既然是复数，我们要选的定冠词是 l 这个词。好，那 a 加 le 变成了 o， 所以叫做 il habite au États-Unis。X 连读依然读 z 的音啊，叫 il habite au États-Unis。好，那在法语当中的三个表示复数国家的词呢，就是这三个词了。第一个词叫做 les États-Unis， 美国；还有一个词叫做 les Philippines。也就是这个菲律宾，最后一个词呢叫做 Les Pays-Bas， 就是荷兰啊 ，Les Pays-Bas。好，那么这三个词呢在法语中是复数的。OK， 那么在此，因为 États-Unis 是复数的词，应该用 les， 二加 les 缩合成 o， 所以叫 aux États-Unis。OK， 好，那么表示缩合冠词的第一个部分我们就讲完了，也就是介词 are 加 le la les。构成的缩合冠词，那么只有在跟 le 的时候缩合成 o， 啊加 le 的时候缩合成复数的 o， 多了一个 x。 好，缩合冠词呢还剩下一个部分就讲完了，我们先来看几个小例句。好，这句话叫做 c'est du n'adresse， 这是一个地址，对不对？大家一定要注意前后连读，中间停顿一下啊，一个音节一个音节的读，你就会不会觉得连读很麻烦。叫 c'est tu n'adresse， c'est tu n'adresse。 好，这是一个地址，这是某人的地址。这个时候呢，因为地址受了一定的限制，所以我们就把它变成了定冠词，叫 c'est l'adresse。 c'est l'adresse de， 是谁的地址呢？ c'est l'adresse de Paul， Paul 的地址。好， c'est l'adresse de la fac， 得什么呢？ OK， 是学校的地址，我们叫 c'est l'adresse de La fac， 学校。 OK， 好，如果我要说这样一句话叫做这是咖啡馆的地址，应该怎么说呢？你还记得咖啡怎么说吗？咖啡馆叫做 café， 对不对？好，它是一个阳性的词，我要说那家咖啡馆，你应该用的是 le la le 里面的哪一个呢？当然是 le。 OK， 那么在此呢，你就会发现 c'est l'adresse de le café 是这样子写，那么的和了放在一起就不能共存，就跟啊和了放在一起不可以出现一样，所以的了就要缩合成 du， 叫做 c'est l'adresse du café， 是这就是那家咖啡馆的地址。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给大家讲的是，在法语当中的加上相应的 le la le 的定冠词，它需要发生变化，同样跟啊是一样的，拉和了一撇是不发生变化的，那么的加了应该变成 du， 的拉依然是的拉，的了一撇依然是的了，不发生变化。的嘞呢变成 de， 的了变成 du， 的嘞变成 de。 好，看下面这两个句子 ，c'est le manteau， manteau 指的是大衣 ，directeur 是领导，对不对？我们的主任、经理都可以。说这是主任的大衣，这时候你要怎么说呢？叫做 c'est le direct， c'est le manteau， c'est le manteau du directeur。 这个 du 是怎么出来的？ de 表示所属什么什么人的，加上 le directeur， le direct 那个经理，所以在此呢你就会出现了叫 c'est le manteau du directeur。 好，再看这个 elle vient du bureauProfesseur， 好，这个 du 呢
因为这个词我们还没有讲过，所以在此老师直接把答案给大家写出来了，叫做 elle vient du bureau， 就他来自那个办公室。这个来自呢 ，venir 和 du 依然是等于 de 加上 le。好 ，venir 和 de 呢，就是英语当中的 come from， 从哪里来。那么在此表示他来自那个办公室 ，de le 表示 du 啊。什么人的办公室呢？老师的办公室。所以在此呢，大家会看到，这里老师的首先还是有一个的，老师是一个复数，复数应该用 le， 所以的加 le 变成 de， 这句话应该说成 elle vient du bureau de professeur。 OK， 他来自哪里呢？老师们的办公室。 OK， 再来一遍啊， elle vient du bureau de professeur。OK， 好，这是 的 加 le 变成 de 的一个例子。好，大家看这个句子，你会发现 的 拉 和 的 了 一撇是不发生任何变化的，它是不需要缩合的啊。好，我们来解释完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这是书上的一个例句，叫 le cinéma， 电影院 se trouve 位于 au coin de。这是一个小短语哦，叫做在什么的角落里面 ，au coin de 这个词啊 ，coin，au coin de la rue， 在街的角落里，街角里面啊。说这个电影院呢，坐落于街角。好，再来一个 ，ils se rencontrent， 他们相遇了，相遇 sur la place，sur 是在什么上面 ，place 指的是广场，在哪个广场上呢 ？de l'opéra。在这个我们讲的是歌剧广场上相遇了啊。那么在此呢，大家就记住这个地方就好了。的拉的乐一撇是不发生任何变化的，不需要缩合。好 ，OK， 那我们来总结一下缩合冠词到底是怎么回事儿。在法语当中，如果介词 à 遇到了定冠词 le 和 le， 要缩合成 au 和 au； 介词 de。如果遇到了定冠词 le 和 le， 要变成 du 和 de， 这就是缩合冠词的概念。那你记住了吗？